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，我是握子钓竿。那很不幸的，我在上礼拜前几天呢，那使用它的时候，卷线器爆掉了。大家讲一下，说我的卷线器是怎么坏掉的？就是我在第一次使用的话，就是我不小心挂底了，然后就把线杯锁死，然后用力的想说要把线吹断，结果后来才知道那根本吹不断。不管线杯怎么锁，然后怎么捏住，因为你绷住的话，刹车值如果不够，你硬吹还是会出现嘛，要把它绷住啊。结果它就有当时的话材质就有点受损，或是吊灯也吹了，然后一直拍起来，那就是换了这个零件就坏掉了。这个零件本来是这样子，这个叫做是应该是我会想要叫它叫中轴齿轮啊，但它就坏了。然后呢，它的这一个跟这一个是我顺便换掉的东西。那怎么弄的呢？我们就看下去吧。那这是我第一次在镜头面前拆卷线器，所以我想可能整个呈现的效果会非常的浊啦，就是金坛班的呢，因为没有在镜头前面拆过，通常就是自己在旁边慢慢的拆，坏哪边修哪边，反正拆坏也爽啊。因为总是想要知道东西是怎么坏的，那为什么会坏掉这样子？先把线杯拆下来，拆下来之后，然后再把手把拆下来。有人说他把手，我觉得弄来晒了，单单的喝。那我自己觉得坏掉的零件的话，我已经把它订过来了，拆给大家看看问题出在哪边，那为什么会坏掉这样子？这个的话已经可以彻底的推亏啊，有没有？然后断掉的零件就是这个零件，我继续拆。这里的话有一颗十字的螺丝，我们把它拆下来。第一次在镜头前面整理钓具，整个改优啊。然后这里就是一个盖子，然后这里一个螺丝。那再来的话就是1、2、3、4颗十字的要把它拆掉。不是收好3，哎，破收好。哦，拆成这样子之后呢，我们继续转动这个转盘，好，然后转到最下降的时候，这里会有两颗十字的，把它全收。好，这根螺丝起子太粗了，换小一点的。这个把它收。旋松的话就是，旋松，2只螺丝，再来这一根就可以抽出来，这一根中轴就可以抽出来。然后这个俗称的心脏，把它挖出来。这个控制这个轴心上下跑的地方，这个叫心脏。然后再来就可以拿这一个叫做驱动齿轮。然后正常来讲的话，必须要把这个螺丝放松，把这个螺帽放松，它才可以退掉这个螺帽。不过现在螺帽已经跑到这里来了，螺帽在这里。那我们再把它拿开，拿开之后，这里还有一个结构，就是这个结构就是当这个逆止培林它故障的时候，它可以再把它退出来，还可以勉强有一个刹车，然后把这里卡住。哦，这样子的话，你就一样能够顺利的把那条鱼拉上来。把它拿下来，然后这里有3颗十字的，
把它拆了。然后注意一下，这里有个凸点朝前面，有没有？凸点朝前面。好，把它拿出来。那这样就大概是快要拆完了。然后这个的话，我们先不动它，先来看看我买了什么。我自己觉得可能会坏掉的地方，第一个，这一片铁片就是锁在这里，那待会我会把它换上去。再来这个就是主音零件了，主音零件的话就是这个，它断在这里就断掉了，这个，然后下一个零件是心脏，然后在一个那么大的应力的情况之下的话，心脏承受线杯的一个扭力的部分，我觉得这个没有很贵的，100多块就把它换掉。然后再来这一片的话会被心脏推到，可能会推出问题啦，所以就一并也把它换了。现在就把它依序的装回去。那未来如果有自己在那边想要拆一个陌生的东西来讲的话，其实也可以像类似的方式，你用一个脚架把手机啊、相机啊这些东西架起来，那反正就是把整个过程摄影下来。那如果说突然忘记怎么装了，我们就回去放倒带，那就可以知道说阿敏该没它倒。那这个地方的话，我想要把它挤一些黄油，挤下，那情况别那抢。好，先来处理这一块。感觉会大概不耶，哎呀，拿出来了，断掉的黄铜齿，超扯。好啦。然后刚刚的凸点要朝前面，就是安内。镜头下组合的东西就会笨手笨脚。里面看到的是萤幕，不是看实物。所以感觉操作上就会额外的一个陌生。然后这里的话，别忘了要上油。再来的话是心脏，这个是旧的，这个是新的。那心脏摆的话，要把它摆到这个位置，所以看起来的话，就是这里需要上一点油啦。哦，试营运可以哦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个驱动齿轮。这个好，大概要调整到这个样子，然后再把这个，先把这个拿出来。我去拿个工具，反攻牙的工具，
看得出来吗？反攻牙，很特殊的工具，把它插到这个洞里面，然后活动扳手固定着。再来就是拿这个转，开的，这个会拿出来的啦，断掉的都是拿出来的。那这个的话也要拿出来，不然让你大尾登记。算是一个防松的机制啦，防止双重保险的部分把它装回去。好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那重点是这个，要确定那个尖尖的有插到这个洞来。然后这个螺帽的话，好像不是14号，也不是15号。所以我就不用自式的扳手，因为这种欧美的东西啊，很有可能都是欧规的螺帽。好，锁紧之后呢，那就把这个防松的这个把它放上去。那放一放的话，哦，这个洞感觉很好锁，就是它可以这样去搭配，因为这里2个洞嘛，一个洞2个洞。锁紧之后，然后我的中轴就可以开插回去啊，转一下，然后让油顺便可以跑一下。那重点是，如果它有歪掉的话，你这个时候再这样转，你就会感觉得出来它歪掉了。这种东西就是这样子，环环相扣。有了，进去了，太多了，你看，过头了，有一点，拉一点，好。因为它这已经跑上去了，所以我必须再把它转一次。再把它转下来，好，下来了。因为这一种的就是没有倒车开关了，它永远就只能前进，不能倒车。把它转起来。好了。之后就把它盖上去，然后卷烟器的话，就是会有很多那种大大小小的螺丝啊，所以你必须要合很多的工具啦。如果这一支不太行的话，就不要勉强。这种螺丝其实它还蛮厉害的，就是它1字的也能用，10字的也能用，失焦了，看得出来吗？我觉得蛮厉害的，设计这种螺丝。好，那把线杯装回去。好了，这样子就完成了。